我们今天呢来的这个地方呢是周至，在西安呢有这么个说法，金周至银户县是吧？说明周至很厉害的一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呢有一家店，某点评网上排名第一，到底这个第一的味道怎么样？到了，要不到了，就这个红房子，吃饭，就这个店，老板。好，到了。哇，这个28块钱，这挺大的，这么大。这菜量真大，你吃吧，咱是吃好有压力。对，我先吃个素的。我以为是鸡翅，不是我西安的，我是咋点了个鸡翅？很好吃，外边特别脆，裹了一层面粉，然后呢跟糖混到一块儿是炸的，这一层糖醋汁吧，糖醋汁，跟它这个甜味不过分，这个甜味没有抢这个茄子的味道。糖汁做的比较淡，这叫黄花丸子，也是有点特色。哇，看这丸子这个头这么瓷实，它里边都有啥呢？海带啊，我最爱吃的海带，哇，好多。这是啥？小酥肉，你看它这个小酥肉是烩的，这菜叫小酥肉烩豆腐。豆腐的这种植物蛋白和这个小酥肉的蛋白很好的融合在这一锅汤里，使这锅汤的味道简直是鲜上加鲜，但又不会腻。豆腐呢，把这个肉的腻给中和掉了，腻了，肉的那个油呢，又把豆腐的这个素，豆腐的那种形态就变得非常的丰富。这段解说是不是要加分啊？它肉，鱼也不错，吃一吃，下一块。这鱼就刺激，味道真的不错。鳝鱼头边的肉，你看咱这肉都会挑，这肉是最嫩的，精髓啊！鱼边的，有鱼活动的头转的，哎呦，真瓷实这肉。店里摆3口大锅，就是炖着他们家这个店3个招牌菜：黄花丸子、铁锅烧鲫，还有一个是啥菜？酱鱼。这油没那么大，人家这量真是我。这量真太巨了。我要知道这么多，我们就真少点一点。比划一下啊，碟子已经是这么大了，到时候发现这个油饼比这碟子还大，我都看不见了。这咋吃？出去跑上马拉松了。这菜，这菜没喝。118，这一顿饭吃5、6个人没一点问题。我发现真的啊，这西安这好吃的啊，周边县城简直藏龙卧虎。不要整天光在西安吃嘛，是吧？啊，多出去走走，年轻人。上车，跟着我们去下一个店，继续吃美食。